Navy KPM。老师你好，哎 ，Lisa 你好，哎，老师看到黑白棋，其实这是围棋嘛？那老师想要请问一下，有黑白两种那个棋子，想请问一下，到底是由谁来先开始的？那在围棋里面呢，先开始的是黑子啊，所以我们把黑子放在这19个格里面的啊这些交叉的地方。好，所以接下来就轮到我喽。啊，是的。好，我就放在这里。啊，对了。那我再放一个哈，那我现在是在占地哈，Lisa 不能够拿回啊，我们落子无悔，一旦放了就不能够再换，得要重新拿。好，好，那我就放在这里交叉点。好，是的。那老师，我想要请问一下，如果我们玩完了这个棋子的话，到底要怎么去分辨谁胜谁负呢？那这边有一副已经是收官的棋，那。Lisa， 你看一看啊，这个黑白棋完整了。那猜猜看，是黑棋还是白棋？以我这样子看下去的话，我是觉得黑色会比较多，所以我觉得是黑子赢。啊，确实这一盘棋呢，黑子是赢的。不过呢，在围棋里面呢，这个赢与输不是算棋子的，而是算它所占的地。是怎么样的呢？我们稍后来看看。好。大家好，欢迎收看 DDTV KPM。 那今天呢，我们有请来自甲洞卫星市国中的林老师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给我们讲课。林老师你好。哎 ，Lisa 好。老师，在我们开始讲课之前，可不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那四位同学呢？好，那今天随着我们啊一起上来这个节目的有我的四位同学啊，他们都是中四的啊。来，我们的第一位同学是黄恩彤啊，恩彤给大家打个招呼 ，Hello。来，第二位这边右边这位是盛文，盛文你好，好，盛文打个招呼。好，另外一位女生啊，来素萱给大家打个招呼 ，Hi。好，最后一位来国生给大家打个招呼吧。好，那我们就话不多说，马上给老师讲课。好，那今天呢？我们刚才讲到了这个围棋，对不对啊？那围棋呢是刚才我们问到的，就是围棋如何定输赢。那在围棋方面呢，今天这一盘局刚才已经讲了，它是黑子赢了。那黑子赢不是以子黑子多少为胜，而是以它占地多少为胜。那今天我们看黑子占的地，再对比这个白子占的地，好，白子占的地跟黑子比起来，黑子是占的比较多的，所以这一盘局的话呢，是黑子赢的。啊，原来如此。那围棋啊，同学们，你没有玩过啊？没有，但是认识吗？认识围棋吗？好，啊，认识对不对？那知道围棋有多久了？有多久的历史了？知道吗？有谁知道吗？不知道啊，那我就给大家说一说啊。其实围棋的发明是公元前2300年前啊，尧帝所发明的。那如果我们算一算的话，公元前2300年到今天公元的2000年的话，它有4000多年的历史了。那当初尧帝为什么会发明这个围棋呢？主要的原因就是尧帝的儿子啊，脾气很不好。那脾气很不好的情况之下，尧帝就发明了这个围棋来给他玩，希望能够借围棋啊陶冶他的心情。那今天的我们啊，再看一看围棋发展到今天，它是一种其中一个最复杂啊最有挑战性的一种棋术。那为什么是这样啊？那我们说今天要重新把这个围棋讲解一次，那会比较花时间。我们就以所
玩围棋的时间来做计算。啊，那围棋玩一盘围棋的话，短至几分钟，但是也可以长至几天。这几天里面在那边斗智斗勇，就我们可以看得到这盘棋的确是不简单的。嗯，啊，这个就是我们中国啊传统啊，就是中国传统4000多年留下来的这个一种棋术。那我们接下来就先休息一下，我们稍后就继续请老师给我们讲课，别走开。KPM， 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那我们就请林老师给我们讲讲第一部分，就是现代文解读，把时间交给老师。好，谢谢 Lisa。 那今天呢，老师带来了这篇文章，贝多芬是靠自己成为贝多芬的一篇演讲稿。那这篇演讲稿的作者是戴克荣。那戴克荣呢，是一位骨科专家啊。那我们来看一看他这篇演讲稿到底在说些什么呢？首先第一段，那我有请我的同学啊，线上的同学来给我们先朗读一下。来，有谁要先来吗？嗯，老师我先。好，淑萱来。每个人的生命都是有共同点的，那就是都有开始和结束，也就是说是有限的。但是每个人的生命过程却是千差万别的，就像一盘盘围棋，盘盘不同。从出生到完成学业是布局，从开始工作到退休是中盘，退休以后直到终老是收官。好，谢谢淑萱啊，读得很流畅哈。那这一段呢，到底作者要告诉我们什么？首先啊，他告诉我们，我们的生命啊，从出生到结束，从开始到逝世，它是人人都一样的，也就是说生老病死每个人都是一样的。但是呢，这个人生却未必啊。作者呢把人生的三个过程叫做布局、中盘和收官。那这个局面呢，它是人人都不同，所以所谓的人生就是生命过程。那什么是布局、中盘和收官呢？啊，那这边是作者是用了围棋，围棋的对弈过程，围棋的对弈过程里面分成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就是布局，这个布局就是指一盘棋的开始阶段。那黑白双方呢各自为政，大致上呢就决定作战的方针，还有它的势力范围。那这个过程是各自为政，很少短兵相接。但是来到了中盘就不同了。彼此之间为了要扩张他的领土，这个时候啊会你死我活的攻城略池啊，直到这个战争逐渐的平息，然后大势明朗啊。那大势明朗之前呢，他就会开始要收官了。那收官的时候指的就是黑白双方，就是黑子跟白子呢，他会整理自己的领土啊。收官完成，这个时候就会啊双方泾渭分明啊，地域划分非常的清楚。那作者呢就用这一个围棋的对弈过程三个阶段来比喻人生。那我们的人生也分成三个阶段，所谓的布局就是从出生到完成学业，而中盘就是从工作到退休，最后收官指的人生是指退休后到终老。那我们再来看一看第二段作者又怎样说。那我们有请另外一位同学给我们朗读。来，到谁来？老师我来。好，盛文。中学生正处在布局阶段，也正因为如此是错不起的，下错了后面的棋就很艰难了，
甚至中盘告负。生活和下棋一样是有规则的，这个规则就是落子无悔。要是各位需给学生忠告，那就是千万小心，不要因为一步失误满盘皆输。作为教师，应当让学生明白，一步就是一步，要一个月一个月，一天一天，一节课一节课的保持不懈的努力，为中盘搏杀打好基础。这首先当然是锻炼好身体，学习知识，但同等重要的是必须在中学阶段就建立起高度的责任感和进取心。好，所以来到这第二段，我们可以看得到作者戴克荣啊，他告诉我们，在玩这个围棋的时候，下围棋的时候啊，有一个规则就是落子无悔啊。那落子无悔这个规则我们必须要遵从，尤其是在布局的这个阶段，千万千万要小心。那为什么要小心呢？因为布局阶段你下子的时候一指错，可能会满盘皆落锁。那人生呢也一样，如果今天我们拿围棋来比喻人生的话，我们的人生不能够重来，所以不能够重来，我们不能够在求学的阶段，哎，我到中学了，嗯，我的底子打得不好，我成绩不好，我可不可以倒回去小学？那是不可能的，哎，所以因为不能够重来，那我们就小心了，因为走错一步，一旦失误的话，可能就满盘皆输了，啊，好，那我们再看一看啊，这个戴克荣他告诉我们啊。通过这一个比喻之后，他说中学生啊，你必须要努力不懈地打好基础，就是在布局这个阶段。那怎样打好基础呢？首先要锻炼好身体啊，要学习知识，再来就是培养责任感和进取心，这个是他的劝告。那我们再看一看第三段他要告诉我们的又是什么呢？来，我们再请第三位同学给我们读一读。谁来？老师，我来。好，国生。我们时常会说这样的话，这孩子长大了，成长了。什么是成长？成长意味着开始承担责任，开始担负起越来越大的对家庭、对学校、对社会、对国家的责任。这种责任迫使他们认真的锻炼，认真的学习，认真的思考。因此责任是一种约束，也是一种信念。一个人如果能较早的清晰执着的建立起自己的信念，他肯定会在布局阶段取得较大的成功。如果再深入思考，我们会发现责任感是有层次的，有人只对自己建立起责任感，也有人同时建立起的对家庭、对社会、对国家的高度责任感。是的，他们生活和学习的动力和视野是大不一样，结局也大不一样。嗯，好，那我们谢谢国生为我们朗读。那这一段里面我们会发现国生在这一个排比的方面啊，都有去强调啊，那个是很好的一个朗读方式。那这一段我们来看一看到底作者要告诉我们什么。他说啊，我们的成长是从哪里看到我们已经成长，那就是从你开始承担责任啊。当我们开始对家庭、对学校、对社会、对国家承担起责任的时候啊，这个时候你就会有啊责任感。那这个责任感呢，一旦拥有了，那我们就会认真的锻炼、认真的学习，还有认真的思考啊。所以在这边作者告诉我们，责任感一旦成为了我们的信念啊，那你就会较早的清晰执着的啊建立这个信念，会在布局的阶段，就是求学的这个阶段取得较大的成功。那我们也知道责任感它的层次不同，所以因为层次不同，生活和学习的动力和视野也会不一样。所以如果你在求学阶段呢能够有啊高的责任感，那你的结局、你的成功度也会不一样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第四段啊。第四段戴克荣告诉我们还要讲的就是进取心。好，我们请最后一同学了，恩童，来，你来读一读。老师，还要讲一下进取心。
一个在中学时代仍然不能建立起足够的进取心的人，很难指望他在事业上能取得巨大成功。进取心的人 具体表现是使命感和竞争意识。少年立志，青年时代就投入竞争的激流中锻炼自己人，就可能在大学时代，特别是进入社会以后，在思维方法、学习效率、组织能力、交往和表达能力、捕捉机会的能力等各方面领先一步，就能在挫折和不同环境中百折不回。这样即使走错了一步棋，也会有较大的翻棋的机会。好，我们谢谢恩童。那在朗读的时候啊，大家要注意一下啊，投入一点感情。这个是演讲稿，那演讲稿然后再加上这篇文章里面，它有很多的这个排比的修辞手法。那在排比的时候，我们就要读出它的气势来啊，所以恩童还要加把劲哈。哎，啊，那这第四段针对这个进取心啊，作者戴克荣告诉我们什么？他说进取心呢，它有分成使命感和竞争意识。一旦呢我们有了这个进取心，我们有使命感，有竞争意识的话，你的思维方法会比较多啊，学习的效率、组织的能力，还有交往和表达的能力都会提升。更重要的就是捕抓机会的能力。一个有进取心的人，勇于面对竞争的人，他肯定比别人更加会捕抓机会啊。这种能力一旦形成的话啊，就是告诉我们你在中学时期，你在这个少年的时期，你已经立下志愿了，你投入竞争的急流中锻炼自己啊。那这个时候啊，你给了自己这么多机会，万一如果你有走错一步棋，你也会有较大的翻棋的机会。那这个阶段啊，中学时期或者是少年，反之，如果你不能在这个阶段建立进取心，那你就很难指望他将来在事业上会有巨大的成功了。那来到这篇文章的结尾，我们来看一看第五段。他说啊，最后我送给各位同仁一句话，这是戴克荣说的，他面对的是啊中学生跟中学的老师，所以他给他们的一句劝告就是：公爵因为偶然的出生而成为公爵，而贝多芬是靠自己成为贝多芬的。那这句话到底带了什么意思呢？什么是公爵？什么是贝多芬？啊，当然，对于公爵的话，绝大部分人都应该知道，也就是出生好，自习而来的成就，就是他的成就不是他自己聘来的，是由上一代传给下一代的。也就是说，公爵他的这个出身是先天的。那贝多芬又是谁呢？贝多芬我们都知道，举世闻名的一位音乐家，他是靠自己的后天努力得来的。贝多芬没有一个优异的出生啊，他没有一个好出生，他是靠自己的奋斗，担起家庭努力之下，在刻苦之下，到最后还能够成就成为一个音乐家。那到底这一个段落最后一段，作者戴克荣为什么要这样说？为什么他要拿公爵跟贝多芬来对比呢？这个两个人物的对比背后，到底他要传达的是什么？这个就留给你们好好的思考一下。那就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听进老师刚才所说的话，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稍后回来再请老师给我们讲课。
的 TV KPM。 围棋，什么是围棋？围棋是一种策略棋类，使用格状棋盘及黑白二色进行对弈。围棋的对弈其实犹如我们的人生，有起有落。开盘的布局有如年少的我们在计划未来，中盘的作战有如就业或创业时期，最后的收官则如等着退休享受成果的人们。那什么是布局？布局又称布石，是围棋术语，指围棋的开局走法。在布局阶段，双方各自抢占棋盘上的空地，也称地盘，同时尽量阻止对方占地，由此引入中盘战斗。中盘是围棋对局的中间阶段，当进入这阶段后，棋局变化莫测，双方对局中途决出胜负了。接着进入收官阶段，也是最后一阶段，指双方经过中盘的战斗，地盘及死活已经大致确定之后，确立进驻边界的阶段。围棋的对弈里，我们的对手从来不是敌方，而是自己。每一步棋的背后都蕴藏着我们的努力和奋斗。当然，每下一步棋都得三思而后行，以避免一子之错，满盘皆输的下场。所以啊，人生犹如一盘漫长对弈的围棋，要慎重地做出每一个决定，因为你走的每一步都会影响你的未来。哎，看完了这个短短的视频，老师想要请问一下，有什么话要补充的吗？好，那这个呢是两位同学他制作的关于这一篇文章，贝多芬是靠自己成为贝多芬的。那我们知道这篇文章它是以围棋来比喻啊，围棋的这一个下棋规则若子无悔啊，而布局阶段呢是更加要小心翼翼的，因为一子错满盘皆落水啊。那来作为一个人生的阶段的话也一样啊，人生是不能重来的，所以我们在求学阶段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因为一步失误就会满盘皆输。那戴克荣在这篇文章里面，尤其是在他的开头的时候，他有一句这样的一句话，他说中学生正处在布局阶段，也正因为如此是错不起的，下错了后面的棋就很艰难了，甚至中盘告负。生活和下棋一样是有规则的，这个规则就是弱子无悔。那今天线上的四位同学，那老师要求就是大家啊说说看，你认同戴克荣在这篇文章所说的这一句话吗？那我们来听一听你们的意见。来，谁要先开始啊？老师，我来开始。啊，好，所以吴国生呢，来。老师，我认同上述的说法。因为学业是一种布局，决定了未来。比如小学是打好基础，而中学是加强基础。小学的我们就像刚接触棋盘时的懵懂与新鲜，到了中学则是拥有一定的基础与技能。所以中学应该要在布局阶段的时候好好的规划时间。中学的确是错不起的，因为机会只有一次，一旦下错了要想翻盘几率渺茫。中学生之所以要打好基础的第二个原因，是因为到了大学或者是社会之后，他们接触的人会比较多，每个人的实力都不分伯仲，因此竞争也会很大。所以我们应该深思熟虑的去做选择，因为每个选择会带来不同的情景与结局。与其烦恼的去想如何弥补过去犯下的错误，不如去想想如何应付眼前的难题，去扭转局势。总结来说，身为中学生的我们应该放手一搏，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只要不后悔，勇敢的去创造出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好，国生说得很好，对不对？你看他也把这个围棋的棋局搬进了他的看法里面，首先他站了他的立场，他支持啊戴克荣的这个意见看法的。那还有就是他把这个棋局也搬在他的人生里面，一旦我们如果觉得自己下错棋的话，不应该是退缩的，而是勇于再想一想我下一步要怎样去挽救。嗯，很好，国生。好，那我们再看看第二位同学，来，好，孙文。老师，我认同上述的说法，
这是因为中学生正处在布局的阶段，也就是求学的阶段，应该好好的锻炼身体，学习知识，开始培养自身的责任感和进取心，这样才能确保德智体美劳都能得到全面的发展。而生活和下棋是一样有规则的，那就是落子无悔。在生活中，我们要三思而后行，做任何事情都要先考虑清楚才做决定，否则一旦我们做错事情就后悔莫及了，因为事情已成定局，而世界上是没有后悔药可吃的。举个例子，在中学求学阶段，如果中学生没有努力读书学习知识，努力提升自己各方面的能力，反而在求学时期虚度时光，则会影响到日后的生活。此外，甚至有些学生由于无心学习便选择辍学，结果导致他以后只能做薪水低廉劳累的工作，因为他学历低，知识水平不达标，所以找不到一份理想的工作。所以身为中学生的我们，应该要为自己的未来着想，不要只图一时的享受和快乐，却没有为自己的未来做打算。我们应该要布局好自己的人生，不要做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没有后悔药可吃，对不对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这边圣文他能够说啊，三思而后行，就是说我们做决定要很小心啊。然后还拿了这一个两个过程啊，努力学习跟辍学来做比较啊。那我们再看第三位同学，听听看舒轩啊，你的看法又是怎样？我想我是认同上述说法的，因为我的周围有很多那样的声音。为什么当初不要好好的读书，要等到踏入社会过后才能够体会到父母和老师用心良苦，才能够体会到知识的重要性？而我觉得呢，这些便是最实打实的证据。即使除了围棋，我也觉得这人生就像搭房子一样，而现在求学的我们只是正在打好地基和搭建结构当中。地基和结构虽然在我们平常的生活中看起来不是那么重要，但是它可以说是决定房子好坏的重要环节。一个拥有好的地基和结构的房子，可以忍受风吹雨打，在天灾来临后也还能够稳稳当当地立在原处。一个坏的地基和结构的房子，在天灾来临时则会轰然倒塌，更有的面临建搭到一半就摇摇欲坠的风险。有一个好的地基和结构的房子，它不一定会是一个好的房子，但是一个好的房子肯定是会有一个好的地基和好的结构。在搭建房子时，每一个微小的细节都足以决定一个房子的好坏，比如选用的材料、搭建的角度。因此落子无悔，让我们在做出每一个决定前都先三思，因为一个微小的细节是真的能够改变我们的一生。好，对于苏轩刚才发表的意见啊， Lisa 也给他一个掌声了，对不对啊？真的非常好。他除了对啊认同表明这立场，他还借了搭房子啊来加深大家的理解啊，所以非常好的一个啊立场看法啊，拿出了很好很好的证据。OK， 那我们来看 ，OK 啊，我们看最后一位同学恩彤，来，恩彤。我自己是觉得这个说法是对的，因为中学生在这个阶段就是吸取能力很强的一个阶段，所以我会认为在这个中学期间要非常专注的学习，增强自己的学习能力，然后为以后打好基础。而且我觉得如果中学生不珍惜这个阶段，而是成天逃学，沉迷各种电子产品等等的不良行为，我觉得将会严重的导致学业被影响，甚至前途一片黑暗，然后品行不好更有可能被踢出学校。所以我觉得我们必须清楚的意识到这个阶段的重要性，这样就不会落到后悔的地步。还有在这个阶段，我也觉得中学生应该要建立好责任感还有进取心，我们要学会对事情、对学业、对自己负起责任，然后努力上进。因为责任其实是一种约束，也是一种信念，如果我们能在这个阶段建立好自己的信念，那往后便会走向自己的目标，并且成功达到目标。但是如果我们没有争取在中学阶段中培养这些能力，可能或许或少会失去自己想要的机会，例如因为不认真上课导致成绩不理想，
结果报考不到自己想要的大学。虽然可能出去工作了会有更多的机会学习到这些能力，但是为什么不要在中学这段期间就先培养起来先呢？俗话说，杂草铲除要趁早，孩子教育要从小，不如在这个阶段学好，出去便直接掌握经验。好，这是我的看法。好，谢谢恩童啊，恩童的这一个意见看法也非常好，对吗？啊，他还会引用一些啊名言，那再加上恩童所说的这一些他的证据，都是拿他生活上的例子，就是他看到的、他接触到的、他的同学们啊面对的、做对选择的，还有做错选择的啊，这些都是活生生的例子，是让我们能够认同的。那在这边老师总结一下，刚才四位同学他们都认同戴克荣所说的啊，我们落子无悔的话，就要做到小心选择，对不对？然后呢，在他们四个人的这一番话里面，我们都看得到啊，听到说他们能够拿出表明自己的立场之后，拿出证据来，这个很重要。你的证据要能够有说服力，要让人家听了是能够跟你产生共鸣的，那听起来就会跟你啊认同你啊。所以他们四个人这一次的这个口语评估都做得很好。那老师，其实四位同学呢，他们都是很赞成我们这个作者的那个意见。那其实如果是反对的话呢，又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我们先来看看视频。法并恰当，因为在历史上也有很多人错过了中学生这个布局阶段，甚至最后被对于这个问题，个人认为这个说法并不恰当，因为在历史上也有很多人错过了中学生这个布局阶段，甚至最后被生活破了局，眼看满盘皆输，却在人生即将结束的时候，不也是下出了毒水自己的棋局吗？落子无悔没错，那是对自己的选择负责，但是落子无悔并不代表不能重新布局。不难发现，其实在历史中也有一些人误入歧途，但是最后回头是岸，走了回来。以围棋的角度来看，这不就是所谓的悔棋吗？拳击手泰森曾因为犯罪而坐牢，但是最后洗心革面，专注于自己的事业。现在也有很多的影视作品也一直在告诉人们回头是岸的道理。此外，像落子无悔这种事对于人生的解读其实也是非常可怕的，它只会给人那些误入歧途的人更加去坚信人生没有回头路，而继续走向犯罪的道路，使得自己的人生最后只能以悲剧作为终点。所以对于某些人来说，落子无悔能达到一种选择的警示，但是对于那些误入歧途的人来说，悔棋也必须存在。KPM， 欢迎回来。那来到我们的最后一个环节呢，其实我们就要请老师给我们复习一下，也顺道测试一下同学们对这一次测试的理解。老师，好，谢谢丽莎。好，那贝多芬是靠自己成为贝多芬的这篇演讲稿里面啊，戴克荣他给我们啊中学还有中学的老师们、中学生和中学的老师们好一些的劝导啊激励。那戴克荣本身呢，其实他是一位骨科专家啊，他是一个骨科专家，甚至可以被称为骨科科学家啊。
那这篇文章是他被受邀回他的母校，他中学的母校啊，就是这个上海模范中学啊，演讲的时候啊所讲的一番话。那刚才啊，我们理解过了他的文章之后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同学们啊能不能够回答以下的这些问题啊。那当然，这些同学们在这之前已经预习了这篇文章的练习题。那我们来看这个第一段啊，老师提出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作者认为人的生命有共同点，但却千差万别？哎，来，我们听一听哪位同学要回答的。老师，我来回答。好，来，正文。因为作者认为每个人的生命都是有限的，都有开始和结束，但是每个人对于人生的布局都不一样。哎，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哈，这个是标准答案啊。标准答案就是因为每个人的生命有开始和结束，但生命过程，或者是你不要写生命过程，你可以写成人生，写因人而异啊。那正文的这个答案我们可以看得到啊，它是两个，对不起哈，这个啊，它的答案就是第一个，因为他认为每个人的生命是有限的，都有开始和结束，但是呢每个人对于人生的布局都不一样。答案是正确的，为什么？因为这个布局不一样，是因人而异，是同样意思的。而第二个答案，作者认为人啊，作为人生命的共同点都有开始和结束，但是每个人的生命过程却是千差万别的，所以也是一样的意思。那我们再看第二段啊提出的问题，就是针对中学生成长过程中作者特别强调的一点是什么。哎，好，那针对这一题谁要试试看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标准答案。那标准答案，你看，中学生正处在围棋的布局阶段，是错不起的，每走一步都应该小心谨慎。那我们再看一看这个答案啊，在他们的这个自习里面啊，我给他们的预习里面出现了很多这样的答案。就是答案是针对中学生成长过程中作者特别强调的一点，是对家庭、对学校、对社会和对国家的责任。那我们来看一看，来，同学们来判断一下这个答案对吗？老师，我来回答。好，国生，这题的答案是错误的。哈，好，那为什么是错的？我们来看一下，分析一下这个答案出现在第几段。第三段。而我们这个问题问的是针对在第二段，对不对？然后我们再看一看，对国家，对这个责任心的培养是在第三段啊。它这个是培养，这个是果来的。今天这个问题针对中学生成长过程中作者特别强调的一点是因，而培养责任感是果啊，所以他的答案已经离得太远了。然后接下来第三题，文中作者认为学生在求学时期应打好什么基础？来，谁要回答？好，恩彤来。好，文中作者认为在求学时期应该一步就是一步，要一个月一个月，一天一天，一节课一节课的保持不懈的努力，为中盘搏杀打出好基础。这首先当然是先要锻炼好身体，学习知识，但同等的重要的是必须要在中学阶段就建立起高度的责任感和进取心。嗯哼，对吗？你看啊，刚才恩彤的这个答案基本上就把这段落里面啊都放出来了。而我们再看一看标准答案，强身健体，自强不息，学习知识，培养责任感，建立进取心。那这些答案都啊涵盖在刚才恩彤所说的话，但是恩彤呢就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叙述，把段落都抄下来。
那这样的一种作答方式好不好啊？这样的作答方式不是很理想啊。我们必须要针对题目打好什么基础，我们就直接的啊，从文章里面摘录它的重点来写就好了。哎，所以它的重点从哪里来？也从刚才我们啊作答恩童作答的这个答案里面，还是涵盖在里面的，就是保持不懈的努力，锻炼好身体，学习知识，责任感和进取心。好，所以这样的一个问题的话，它四分题，所以一个答案是一分的。那紧接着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啊第四题啊，请你谈谈对公爵因为偶然的出生而成为公爵，而贝多芬靠自己成为贝多芬这句话的理解啊。我们都知道啊，这篇文章是一篇演讲稿。那演讲稿的话，这个戴克荣他去到了他的母校啊演讲。啊，给了他的母校的这些孩子一番的劝告，那这一番劝告啊，最后总结出这一句话来，那这句话怎样理解呢？那我们来听听同学们的答案。我觉得有的人一出生就在罗马，而有的人费尽心思才到了罗马。贝多芬的成功绝不是偶然的，是他在幼年时期打下的好基础，这才造成他能够完成好的作品，名留青史。我们并不能够决定我们的出生，但我们的未来是掌握在我们手里的，就在我们做每一个决定。好，这个是啊，苏萱他的答案啊，我很欣赏苏萱的这个答案，因为苏萱啊，他有很广的知识，啊，你看他的第一句话，有的人一出生就在罗马，而有的人费尽心思才到了罗马啊。然后完全可以诠释出啊戴克荣这一句公爵因为偶然的出生而成为公爵，而贝多芬是靠自己成为贝多芬的啊。那暂时老师先不要去判断这个答案到底是对还是错，我们再看一下，哎啊，标准的答案，看一看这个标准答案，来找一位同学帮我读一读吧。来，苏萱，你紧接下去来读一读。讽刺对方是通过世袭得来的爵位，没有靠自身的实力，只是有一个好的出生而已。而贝多芬是靠自己的努力和奋斗才成为音乐家的。好，可以说一说这个标准答案跟你刚才的答案有一些巨大的差别是在哪里？没有讽刺，没有深层含义。对了，啊，就在这一边，看到吗？啊，刚才答案也是在进行对比。我们看到拿公爵跟拿贝多芬来对比，到底这个对比他要告诉我们什么？他不是只是比给你比了就算，这个对比的作用是什么？要么就是讽刺公爵，要么就是赞美贝多芬。那在这边呢，我再让几位同学帮我再读一读这些答案，都写得很好，这些同学，那我们来看一看，来帮老师再读一读这些非常好的答案。这句话的理解是有些人含着金汤匙出生的，所以他一开始就不需要通过努力去得到自己想要的生活，而有些人是需要靠自己的努力去争取自己想要的生活，成为自己想要成为的人。好，我们谢谢素萱。那看到吗？含着金汤匙出生的是不是就是公爵？好，然后呢，这些公爵，这些金汤匙就是我们所谓的一出生就是有钱人，一出生就是有很多财富的，他不需要靠自己的努力去得到他想要的生活，啊，但是有一些人他没有，所以他就得要靠自己去啊努力争取好的生活。那这一句话也很符合公爵跟贝多芬，不过有赞美贝多芬吗？有讽刺公爵吗？他没有讽刺金汤匙，整个话语里面没有讽刺性啊。所以如果我们只是纯粹这样讲，就
没有了那种劝导的感觉在里面。嗯，再看一看啊，好多同学都可以写出很好的答案。那我们再看，来，另外一位同学来帮忙吧，读一读。老师，我来念。好，恩童。我认为这句话想表达的是每个人所遭遇的待遇是不平等的，有的人一出生就是豪门家族，而有的人却是平民。然而这世界虽有许多的不公平，但也有很多人在为自己不公的命运而奋斗。虽然命运不公，但我们可以透过自己的努力让更多的人发现自己，进而得到更多的成就。所以看到吗？啊，这句话他也判断了啊，他认为啊，这一个戴克隆说的这个公爵和贝多芬里面做了一个表达，就是我们的遭受的待遇是不公平的。公爵跟贝多芬两个人来比的话，两个人的待遇本来就是不公平，一个有先天条件，一个却要靠后天的努力。所以有的人一出生就在豪门家族，有的人却是平民。所以拿豪门家族跟平民来配他这个公爵跟贝多芬。然而呢，世界上有许多的不公平，但也有很多人在为自己不公的命运而奋斗啊，非常好的一种看法理解，对不对啊？那我们再看一下这样的一个答案，有带出戴克隆这句话里面啊，针对这一个讽刺吗？这句话这一段有没有能够下判断吗？一个标准答案来给你了啊，恩童有吗？我认为不能。有的话在哪里？哪一句话给你看到？恩童可以吗？不平等。哦，对，他说每一个人所遭受的待遇是不平等的啊，就是公爵啊，他不需要奋斗啊，但是这个贝多芬需要奋斗，所以待遇是不平等的。这个有带出讽刺吗？其他同学认同吗？好像有，好像没有，对不对？老师，我认同。你认同？国生有没有别的看法来支持一下？我也是认同恩童的意见，因为毕竟公爵真的是出身好，而且贝多芬是真的靠自己去成为自己的。那有到深层含义带出来吗？深层含义有带出来了，带出了讽刺。哪里可以看到讽刺？有的人一出生就在豪门家族，有的人却是平民。然而这世界虽有许多的不公平。好，不要紧，来啊。那我们可以看得到很多同学在回答这些题目的时候，他们都忽略了深层含义啊，看到吗？无论怎样都好，这样的题目你一定要把讽刺给带出来。不能够说我在字里行间有啊，老师啊，这个不公平好像就是讽刺，这个好像它就不是答案了。所以我常常都看到同学们在回答这样的题目的时候，很多时候不会去把深层含义，他不知道这个语气里面这个对比，他既然对比一定有一个对比的作用在里面，你必须把作用带出来，而不是重新去解释这两句话。刚才的答案都是在解释这两句话，而没有做到深层含义要表达出来的啊。这个戴克隆最后的这一句话，在最后一段他奉劝了啊，就是说我们要赞美贝多芬，他努力学习，努力得到他的成果。那公爵的这一个先天他是啊带着讽刺的。好，那记得同学们啊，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那如果同学们啊有啊要参考或者要复习的话，那请到这个德里玛孙伯古啊，博德德里玛孙伯古去啊找他的资料啊，谢谢大家。
那我们今天就再一次感谢林老师到我们这里节目现场给我们讲课。那同学们记得要复习。那如果你要找复习的教材呢，可以到 Porto de Lima Sumber Ku 去找一找。那我们下个星期我们再会啦，拜拜。